你知道在庆余年的故事中，身为三皇子的李承平城府究竟有多深吗？他绝对不是看上去人畜无害的存在。李承平是第二季才出现在剧集中的人物，同样是庆国的一位皇子。不过在庆国中，身为老三的李承平在深宫大院中其实属于存在感并不是很高的一位。他前面有两位皇兄立足于庆国的朝堂之上，在庙堂中太子和二皇子两人可谓是平分秋色，完全没有他老三的地位。所以李承平从出生开始也就在自己母亲的熏陶下打消了夺嫡的想法。但不参与夺嫡并不代表李承泽会安稳地过自己的生活。在还未成年的时候，李承泽便想尽一切办法要证明自己，就算是不参与夺嫡也能够在皇子中出人头地。而他的母亲宜贵嫔更是跟柳姨娘是堂姐妹，所以李承泽在很小的时候就一直跟范思哲走得非常近。这两个孩子作为表兄弟，性格也可谓是非常的相似，都想要出人头地来证明自己一番，所以两人便开始互相的捣鼓，琢磨一些能够证明自己的法子。而琢磨来琢磨去，还真让两人想到了一个办法，那就是合伙办一间供文人雅士喝酒作诗的地方。但两人也并没有任何的经验，只能不断的摸索，最终便找到了李鸿成，让这位靖王世子来帮助他们选地址进行开设。李鸿成跟随在太子身边多年，在京都中大大小小的青楼几乎都是由李鸿成所管辖的，这件事交给他也是最合适不过的了。而范思哲和李承平两人也明确地告诉了李鸿成，那就是并不是开设青楼，是一处卖艺不卖身的地方。对此李鸿成也是打着包票向二人保证，但结局却是李鸿成安排了圆梦去掌管抱月楼，依旧是将抱月楼当作了青楼所经营。在抱月楼以青楼的经营模式建立起来后，圆梦也瞬间就散播出了消息，说抱月楼背后的东家是宫中的皇子，有着这个身份象征，不少的达官贵人们也都经常光顾抱月楼，让抱月楼的经营是水涨船高。同样有着皇子作为靠山，圆梦的经营也越来越大胆了，不仅逼良为娼，更是草芥人命，反正对于他来讲一切都由宫中的皇子扛着，就算出了事，京都的那些官员们也不敢将抱月楼如何。这种经营模式持续了很长一段时间，在范闲进入京都之前就已经不断的毒害女子。而抱月楼的两位东家范思哲和李承平两人，如果说谁是真正不知道抱月楼经营状况的，那就只有范思哲了。范思哲一心只想赚钱，对于抱月楼是如何赚钱的也从未过问过，每次去查账都只是不断的翻阅账本，也不听圆梦的任何汇报，就是想看看抱月楼究竟赚了多少钱。不过李承平却不同了，他并不掌管账册这些东西，经营方面也不用他来插手。但有一点，李承平也会时不时的前往抱月楼之中。而李承平虽然还是一个未成年，却也总不能傻得连青楼都分不明白，尤其是圆梦或多或少的暗示，李承平也不可能完全的无视。毕竟在跟随范闲学习的时候，李承平的眼力见可谓是非常的出色，很多事情范闲稍微一点拨，李承平就能立刻明悟。这也就是说，李承平表面上的傻样完全就是装出来的，他不仅知道抱月楼就是一个青楼，更是知道抱月楼草芥人命逼良为娼的事情。但这对于他来讲又如何？抱月楼只要能不断的挣钱就好，那些人又不是他所害的，自然李承平也就认为这些完全跟自己无关，端着明白装糊涂便是李承平的作风。在抱月楼事情被爆料出来之后，李承平也完全没有任何的慌乱，只要咬紧牙关说自己并不知道抱月楼的脏事，谁又能奈他这位皇子如何？最后的结局也不过是被自己的母亲打几下罢了，他皇子的地位依旧是没有被撼动分毫，并且李承平还借着这件事让自己成为了范闲的学生。他也看出来了，在如今庆国的朝堂中，范闲可谓是做到了如日中天，不仅得到了陈平平、范建等人的相助，更是被庆帝所赏识。即便范闲只是一个外臣，但之后的地位也绝对会比肩皇子。正因为如此，在宜贵嫔让他拜师范闲的时候，李承平也并没有过多的犹豫，想要在复杂的皇宫中活下来。李承平也知道自己需要更多的背景来帮助自己，范闲就是很好的选择，因为他本身就跟范家有亲，范闲自然是不好推辞这件事情。而在下江南的时候，李承平对于很多的事情见解也比较简单，
这同样是他故意装出来的。如果李成平自己什么都懂的话，那么范闲还有什么可以教给他的呢？就这样，李成平便在范闲的帮助下，不费吹灰之力地解决了太子和老二，甚至他自己都没有亲自出手。而这两人死后，他这位位极人臣的老师范闲也被庆帝逐步地贬为了白衣，手中再也没有任何的权力。在此时，庆国在庆帝之下的人也就只有他三皇子李成平了。他虽然志不再夺嫡，却毫发无损地成为了最后的胜者，他的哥哥和老师都成为了为他铺路的存在。接下来说，庆余年四顾剑究竟有多冤，曾一度被当作白痴，三次背锅一笑带过。庆余年中的四顾剑究竟有多冤，全剧做了多少次挡箭牌呢？难道他真的是傻子吗？相信很多熟悉庆余年的朋友都知道这么一个梗，那就是遇事不决四顾剑，直接往四顾剑身上甩锅就好了。可以说四顾剑是整部作品中最大的背锅侠，而在整部作品中，四顾剑也一共背了三次锅。第一次是五竹夜探皇宫的时候，为了掩护范闲，五竹便主动地引开了洪四祥，当时五竹所用的武功便是四顾剑的四顾剑法，这也就导致了洪四祥直接将五竹当作了东夷城的人。不过以洪四祥的实力完全无法留住五竹，而东夷城里能有这种实力的只有四顾剑，毕竟洪四祥是九品巅峰的实力，除非是大宗师，不然很难有人能在他的手中顺利逃脱。就这样，四顾剑便有了夜闯庆国皇宫的罪名。当时的四顾剑估计还正在自己剑炉中睡觉，只能说人在家中睡，锅从天上来呀。至于第二次背锅，就是在牛栏街刺杀案发生后，因为滕子京的死亡让范闲彻底的愤怒了起来，不断的追查幕后之人，想要为滕子京报仇，最终追查到了林拱的身上。但范闲也知道林拱是林婉儿的哥哥，所以无法下定决心亲自解决林拱，便将这件事告诉了五竹。五竹还以为范闲是让他去杀掉林拱，便直接出手将林拱解决。事后范闲虽然也有些愤怒，却也只能叹气，利用监察院将林拱的死进行了伪造。在林若甫不断请旨彻查的时候，陈萍萍也敲到好处的将锅扔在了四顾剑头上，主打的就是一个护犊子。也因为林若甫压根不认识五竹，普天之下能够如此轻易来到庆国杀掉林拱，手段还如此的狠辣，也就只有东夷城的大宗师四顾剑了。这也是四顾剑第二次背锅，还是一条人命锅。在陈萍萍抛出四顾剑杀掉林拱的猜测后，林若甫也是哑口无言，根本找不到任何反驳的地方，甚至林婉儿也坚信是四顾剑，让范闲安全地度过了一段的时间。本来四顾剑已经连续背了两锅了，不过陈萍萍似乎还没有打算放过他。在庆帝前往悬空庙赏花的时候，陈萍萍便安排了刺杀的事情，让影子去刺杀庆帝。影子作为四顾剑的弟弟，也学会了一些四顾剑法，运用这一手段，陈萍萍再度将刺杀的锅推到了四顾剑身上。毕竟除了四顾剑剑炉的人外，没有任何外人会四顾剑法的，影子的身份也只有陈萍萍一个人知道。这个锅便再度坐实在了四顾剑身上，所以也难怪在大东山之战的时候，庆帝只是简单的用真气将苦河撑爆了，但对于四顾剑，庆帝是一拳轰烂了他半边身子。看得出来庆帝对于四顾剑的恨意不少，估计那一拳中也多少带有一些私人恩怨，只是四顾剑压根就不知道庆帝为何那么恨他吧。其实四顾剑在小时候确实是个白痴，他的母亲不过是东夷城的一个丫鬟罢了，因为得到了当时城主的宠信，这才怀上了四顾剑。但丫鬟的孩子从出生自然就不会受到睁眼相待，四顾剑从小就一直城主府的人欺负，甚至连一些下人也完全不将这位少爷当个人看。在整个城主府中，四顾剑的地位就跟狗一样，吃住都在狗窝之中，并且四顾剑即便是受到了欺负，也无非是哭几下鼻子，从来不说什么，甚至也不会对欺负他的人反击，还不爱说话，加上受不到任何的教育，自然是一直被当作了白痴。四顾剑的白痴病确实是存在，没事的时候就喜欢去树下看蚂蚁搬家，一看就是一天。在还没遇到叶青梅的时候，四顾剑恐怕连幼儿园的水平都没有，这也是先天教育的不足。在叶青梅到达东夷城后，帮助四顾剑弥补了教育上的欠缺，但多年埋藏在心中的压抑
就算叶青梅也没办法完全治好。四顾剑与其说是白痴病，倒不如说是有着很重的心病。童年的遭遇让他一直都在钻牛角尖，似乎也正因此让四顾剑成为了万中无一的习武天才。在叶青梅离开后，四顾剑杀光了城主府的人，开设了剑炉，成为了天下四大宗师之一，却还是被外人当作了一个白痴。叶青梅同样也记着这一点，在收下废界后，让废界前往东夷城帮助四顾剑医治白痴病。经过废界的努力，四顾剑的白痴病也成功的被医治好了，跟正常人也没有任何的差别。不过四顾剑一生中都只想要修习剑道，对于剑道之外的事情基本上是漠不关心，其次都是关于东夷城的生存，东夷城之外的事情更是毫不在意。即便是北齐和南庆展开大战，跟他们东夷城又没有什么关系。至于那些背锅情节，四顾剑自然也是知道的，但背个锅而已，难不成庆帝还真敢发兵他东夷城吗？林若甫还真敢来东夷城找他报仇吗？对于自身实力的自信让四顾剑完全不在意这些事情，所以范闲和陈平平无论给他泼多少脏水，四顾剑也都不过是笑笑而已。真正的强者是从来不会抱怨任何事情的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